高压电源故障有以下几点。一、保险丝。二、压敏电阻。三、共膜电感。四、整流桥堆。五、电解电容。六、 IGBT。 下面讲解如何测量故障。一、检测保险丝。用万用表的蜂鸣档测量保险丝蜂鸣档响则正常。二、检测压敏电阻。压敏电阻没有裂开则正常。三、检测共膜电感，将电控反转到背面。用万用表的蜂鸣档测量共膜电感的两组引脚。若测量蜂鸣档不响，则需更换共膜电感。四、检测整流桥堆。将电控反转到背面。先找到整流桥堆的四个引脚。万用表测量整流桥堆内部的四个二极管。测试时红黑表比放置顺序如图所示。测出来的四组压降值为 0.480 伏左右。若出现短路，则需要更换整流桥堆。五、检测电解电容，观察电解电容是否鼓包、漏液等。六、检测 IGBT。黑表比放一角，红表比放三角，值为 0.664 伏左右。黑表比放二角，红表比放三角，值为 0.450 伏左右。依次测量六个 IGBT, 若有短路则需更换相应 IGBT。